哎，你的那个倒车的音效模组我已经改好了，又重新做一个。那这个体积就比较小可是体积小，电路就比较难挤在一起，就是其实还是蛮麻烦的。那我现在试给你看，我现在是直接就接那个变压器12伏的，就相当于是汽车电瓶的电源。好，那我现在接上去。好，电拔掉。它如果电没有拔掉的话，它就一直重复30秒，就是一直播，一直播，重复一直播。大概是这样子。那我现在再插上去，再插一次，就我现在就是要测试随机的那个给你看。我现在就是这个是分贝器啊，那你可以看到上面的数值都超过100。我当初有跟你讲说大概就90几啊，事实上我又把它调大，大概是100。那音质跟音量跟喇叭有关系，然后跟这个外壳音箱也有关系啊。你音箱弄得越小，它当然声音就会越小，这个就是取舍。那你如果我现在先把这个关掉，那因为你要随机播放嘛。随机播放它就是里面要记录我现在的一个数值那下一次就是根据这个数值再去做判断，然后再选一个随机的那个歌曲来播放。所以说我里面的那个资料要存起来，那存起来就需要电那它里面我现在里面是用电池。那假设说你觉得电池麻烦，你不要用电池，那我这里有2组线，一组线是像这个黑红粘在一起的这一组线，你就固定接到，固定就是不要断掉，就是固定接到那个汽车电瓶 DC 12伏红的接正，黑的接负，就固定接着，不要关掉这样子那个电池就可以把它拿掉。这组线如果要接电的话，那个电池就不要放，就把电池拿掉，那这个就固定接电然后另外这一组就是接到那个倒车的那个的讯号。倒车就是它这组讯号，就是说正负有接的话，它就会开始播放音乐这一组是纯粹给它记录资料用的。所以说我如果要记那个随机的资料，我就是要这一组电就要固定保留住，不能断掉这一组是分开的，这个黑红，这个红接正黑接负。那这个就是有接的时候就开始播歌断掉的时候歌就停止大概就是这样子。那因为这个已经是100多分贝了，那如果说你还要让音量再大的话，那你就自己要去接外接喇叭了这个是外接喇叭的音源孔，你就是接一般外面的那种喇叭，然后把音源接出去，然后放大，然后再经过喇叭把它扩大，就这样子。